1940年代的江南小镇，拂晓的街道还浸在墨色里。葛优饰演的福贵嘶哑的喊声刺破寂静。就在刚才，他把祖上传下的家产连同老宅全输给了龙二。巷口，巩俐饰演的家珍抱着襁褓中的女儿凤霞，眼神里的光一点点熄灭。她放下一句：“我带凤霞走。”转身的背影决绝又悲凉。福贵本是镇上有名的纨绔子弟，终日流连赌场，即便一输再输，但他依旧无所谓。面对父亲和妻子的斥责，他更是插魂打趣：“没有老王八蛋，哪儿来的小王八蛋啊？我跟谁学好去啊？当年有名的徐大混蛋，不是我。”哎呀，这戒赌啊，跟戒大烟一样，咔嚓一下，一旗根断了，那就得出人命。这也让倪大红饰演的龙二有了在赌桌上设局的机会。龙二带人上门算赌债要房子，即便福贵爹清楚儿子被人设了局，但福贵已在账目上签字画押，他再不情愿也不得不签下地契。一旁的富贵看着一切，脸上早已没有了戏谑，直到父亲急火攻心倒地，他才意识到自己摧毁了一切。小王八蛋，起来我砍了他，我削了他，我剁了他，我饶不了他，我撬了他，我剁了他，我要他的命！来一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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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一个！昔日的福少爷一夜之间变成了无家可归的穷光蛋，这也是剧情的第一个转折。这个转折看似是福贵个人荒唐的后果，实则暗藏时代隐喻。民国末年的社会动荡中，传统地主阶级的衰落已成必然。福贵的赌博成瘾不过是加速了家族崩塌的进程，而葛优赋予福贵的喜剧底色，让这场跌落更具悲剧张力。他前期吊儿郎当的神态与后期缩着肩膀、眼神怯懦的模样形成强烈反差，完美诠释了由奢入俭难的生存困境。父亲去世，妻子离家出走，福贵带着生病的母亲住进了茅草屋，靠着变卖母亲的嫁妆勉强度日。他站在街头，却放不下面子而羞于吆喝。过往路人指指点点，有人认出他就是那个输光家底的败家子，也有人压价，但福贵始终不敢反驳。这条清冷寂寥的街道与福贵昔日出入的繁华赌场形成鲜明对比，是他身份的彻底转变，也是他担起责任的开始。绝望中，巩俐饰演的家珍听说福贵戒了赌，带着女儿凤霞又回到了他身边，一家人在贫困中相互扶持。为了生计，福贵向龙二借了皮影道具，开始走街串巷表演皮影戏。这门手艺后来竟在战乱年代救了他一命。怒火怕了，小雪镜，小雪镜，象牙床上啊，一可命运的第二个转折猝不及防，他被国民党抓了壮丁，被迫扛枪上战场。冰天雪地里，他和郭涛饰演的春生蜷缩在战壕里，看着身边的士兵一个个倒下，才明白活着原来是一种奢望。张艺谋用朴素的镜头语言拍摄士兵冻僵的双手，战场上的伤者没有刻意渲染悲情，却让观众感受到战争对个体的碾压。战乱年代，个人的命运从来由不得自己。新中国成立后，福贵因在解放军队伍中待过，被定为城镇平民，而霸占他家产的龙二被枪决。你给咱们解放军当过民夫啊？是。那你是干了革命了？对。过2天政府要开大会，公审龙二，你可得参加，受教育。判决反动恶霸龙二死刑，验明正身，绑赴刑场，立即执行。这第三个转折充满讽刺，曾经的败家子因贫穷保命，贪婪的龙二因财富丧命。命运的玩笑背后，是时代变迁深刻影响着个体命运走向，但真正的苦难还在继续。福贵正在演皮影戏，吵闹声中传来了噩耗：有吃，怎么了？有吃，血军在里面，答应了，爹来了，给爹吭一声，有吃，有吃叫爹。有吃！原来区长春生倒车撞倒了学校院墙，而当时富贵的儿子有庆就在墙后睡觉，失血过多，已经来不及抢救。
而在原著中，有庆是为了给县长夫人献血，医生不顾他10岁的年龄和身体承受能力，持续抽血，直到有庆脸色惨白，几乎晕厥才停止。抽血后，有庆体力严重透支，虚弱地靠在医院外墙边休息。此时医院围墙因年久失修，突然轰然倒塌，毫无反抗之力的有庆被砖石砸中，当场身亡。无论是在电影中还是书中，这个转折都将人生的戏剧性推向了高潮。而此时，剧情的第4个转折如期而至。刘天池饰演的凤霞，好不容易嫁给忠厚的姜武饰演的二喜，怀孕后全家人沉浸在喜悦中，二喜更是寸步不离地照顾她，还特意将妇产科专家王医生接来。但这却是福贵与女儿最后的团聚时刻。生产时，由于护士们缺乏经验，面对难产手足无措，只能机械地指挥凤霞用力，却无法判断胎位是否正常。最终凤霞艰难产下一名男婴，全家人刚松一口气，护士却突然惊恐尖叫：快来啊！产妇大出血，止都止不住，大出血止不住了，怎么办啊？快来啊！怎么办啊？福贵突然想起藏在走廊的王医生，王大夫行不行？把他给叫来。对，对，王大夫行，他是教授，他一定会。众人冲到走廊，却发现医生因极度饥饿，刚刚狼吞虎咽吃下福贵买给他的7个馒头，撑得瘫倒在椅子上无法动弹。而产房内，凤霞的意识逐渐模糊，瞳孔开始涣散，最终因失血过多停止了呼吸。从儿子到女儿，2场白发人送黑发人的离别，让历经磨难的福贵一家更显相守的珍贵。葛优塑造的福贵是中国影史最经典的小人物形象之一，他前期的坏真实可憎，赌钱时的得意忘形，对家珍的冷漠无情，对父母的视而不见，但他后期的好更具力量。被抓壮丁时惦记着家人，回家后靠皮影戏养家，儿子死后强忍着悲痛安慰家珍，女儿去世后依然挺直腰杆生活。福贵的性格核心是韧性，不是天生的坚强，而是在一次次打击中被迫成长。当龙二被枪决时，福贵吓得尿裤子，这个细节无比真实。他不是英雄，只是个想活下去的普通人。怎么了？你裤子怎么湿了啊？武强，把龙二毙了。而张艺谋选择葛优，正是看中他自带幽默色彩的形象，让这个悲剧人物多一丝烟火气，他的隐忍才更让人心疼。正如戛纳电影节对他的评价，葛优用细腻的表演让一个小人物的苦难变得可感可知。巩俐饰演的家珍同样是苦难中的精神支柱，她的性格里藏着中国传统女性的所有美德，善良、坚韧、包容。被福贵伤害后毅然离开，却在他悔改后选择回归。饥荒年代靠缝补浆洗养活全家，病重时还惦记着孩子。他的坚韧不是盲目隐忍，而是对家的执念。当有庆和凤霞相继离世，家珍没有垮掉，而是陪着福贵照顾外孙。巩俐用眼神传递了家珍的内心世界，对福贵的失望，对孩子的疼爱，对命运的无奈，让这个角色成了伟大母亲的代名词。活着的伟大之处在于他用一个家庭的命运折射了半个世纪的中国历史。30多年过去，活着依然能戳中观众的泪点。正如余华在小说中写道，人是为活着本身而活着的，而不是为活着之外的任何事物所活着。活着不需要宏大的意义，不需要惊天动地的成就，只要能和家人相守，能感受生活的点滴美好，活着本身就是一种胜利。